当詹姆斯还在憧憬着父子篮球，有这样一对母子已经创造了历史。虽然年龄加起来已经99岁，但他们仍然站上了世锦赛的舞台。在65岁斯维特拉娜赢球后，还刷新了自己保持了羽毛球世锦赛获胜者最年长记录。他们绝不是最强的混双组合，也不可能在大赛中登上领奖台，但一定是最励志的母子组合。他们活到老打到老的精神真的感动了很多人。之前一直觉得丘佐维金娜和华裔老将尼夏莲就是体育赛场的不老神话，但如今这位叫斯维特拉娜的奶奶级选手更是羽毛球赛场的活化石。斯维特拉娜1958年出生，此后带着儿子米莎移民以色列。她曾代表前苏联队参加了1986年的欧洲羽毛球锦标赛，并获得女单铜牌。过去她曾17次获得以色列羽毛球全国比赛女单和女双的冠军，21次夺得混双冠军。不过值得一提的是，她25岁时当时的教练曾说她太老不能参赛了，可谁曾想到现在65岁了，他还能在世锦赛上赢球。生活中他们是母子，赛场下他们是师徒，可到了赛场上他们竟成了搭档。羽毛球在以色列根本不受重视，儿子米莎始终缺乏高质量的合作伙伴，甚至只有三年级学生可以一起玩，所以他最终和妈妈成为了搭档。这对母子早在2005年就开始参加混双比赛，2009年就开始参加世界锦标赛。母子俩第一次联手夺得以色列全国冠军时，儿子只有16岁，妈妈47岁。如今母子俩已经连续18年搭档参赛，连续超过10年夺得以色列全国冠军。去年世锦赛斯维特拉娜曾参赛并改写羽毛球世锦赛获胜者最年长记录，本届世锦赛虽然输给了中国组合出局，仍然改写了记录。而世锦赛前三年长赢球记录都在斯维特拉娜名下，而超过50岁还能在羽毛球世锦赛赢球的只有她一人。在她身上我们是真的能看到热爱能抵岁月漫长。她说喜欢比赛就没有年龄限制，儿子就是自己坚持下去动力，而他也影响了自己的儿子。妈妈从未退役，所以他也不认为自己会退役。虽然他们成绩不够出色，但他俩的故事已成为了一段佳话。我们也期待未来年龄加起来超百岁，他们能带给我们更多的惊喜。